梧桐妹是真的勇啊！近日，贾静雯19岁的大女儿梧桐妹晒出在海边的泳装照，并配文“好喜欢海边”。照片中，梧桐妹穿着豹纹比基尼，嘴唇上打了一个唇钉，手臂上有一道长长的疤痕。梧桐妹对着镜头自拍，做出搞怪撅嘴的表情。从梧桐妹发文显示的 IP 地址可见，目前她正在三亚度假。对于梧桐妹在脸上打唇钉和鼻钉，周杰凯曾表示，之前有跟梧桐妹说过，觉得太夸张了，而且也不好看。但是梧桐妹都说要你管，而贾静雯则回应，只要自己不后悔就行了，还会帮她选鼻环的款式。好开放的家庭氛围啊！他有跟我讨论过啊，我觉得就是自己只要不要后悔，我觉得 OK。只是我在帮他选他的鼻环，我说你可以不要跟牛一样吗？我说你可以选一个好看一点的。你们劝劝他吧。我常常也提醒他，我都在下面都有留言，但他都哈哈哈带过我，不知道该说什么。不会说教，我只会说，这个真的太夸张了吧，不好看啊，然后就说要你管。